阴阳日月最长生，可惜天地难分明。若有尊圣鬼谷子，一出天下定太平。南无无量寿妙诸圣王禅老祖。各位维新圣教啊，第一届、第二届天见维新博士同修啊，及维新世界和平促进会啊，李监事代表啊，各位维新圣教分书道堂住持法师、讲师啊，及护坛法工同修代表，阿弥陀佛。啊，今日今时啊，本维新圣教辛丑年护国惜灾九九法会，坛城上中华民族15615姓氏列祖列宗之祖灵，啊，及十方法界三界万灵，啊，共赴坛上列祖列宗之祖灵及各位的个人列级冤亲债主。无缘住宿英灵啊，家中地基主、工厂地基主、山河西涧孤魂幽灵、三界万灵众等，阿弥陀佛。啊，我们今天上午啊，在弥陀讲堂为各位来上课禅解上梁安梁的法仪。上梁安梁是住宅的生命的精髓啊，上梁安梁安得对啊，居住的平安啊，家中大小比较平安，安错了，日子错了，那家里就很不平安。所以我们维新圣教天见维新博士所有贤士同修们，你们都是王禅老祖的圣尊法尊和化身，所以你们所学的比一般人所学的还要多，而且还要精微啊，这即是王禅老祖的天威。以现代科学来讲，就是第三者力量，不可思议的第三者力量。要讲解这个力量从哪里讲解，就从宗教的名相
才能够缠结。啊，你用其他的名相是没有办法啊给予正确的安眠和地位定位，所以我必须要将很多很多的世间天上天下人所忽略的各种的生老病死、喜怒哀乐、王侯将相、宦夫走卒，他的法界众生啊，吉祥祸福寥寥分明的残结。那么各位维新天殿博士啊，你们务必要知的比别人多，所以众生的问题层出不穷啊，常常会啊在你们的眼前，在你们的身边，对发生一些不可思议的还没有办法来解说解答的问题，那到最后来只有以神学宗教学来阐述来剖析啊，才会将烦恼解除啊。有一时我们一位信徒啊，他从嘉义的山区来到玄佛寺啊，正在我们办水陆法会啊，这位信徒两眼发青，额头发青啊，心里好像什么啊，外灵降下来没驱赶，但是说不出来。我说你冷静一下，你慢慢说，我才能够帮你忙。他说他们的住家附近有一间土地公庙，那土地公庙旁边有一棵大榕树，大榕树的树干横在土地公的头顶上，但是啊，地方常常有人去那边上吊啊，他看到很恐怖。禅机山维新圣教士在几年前啊，他看到一位在那上吊，眼睛张开开了，看他怎么掉。我说你看到他怎么掉了，你的感觉怎么样？开始感觉很好玩啊，看那这掉下来，舌头张开了，这张长来了啊，这个让人看到很恐怖，所以到现在来已经七八年了。想到上吊的事情啊，他就睡不着。那我问他说，这是你的意识里面
你的眼睛就像摄影机，你看它从头到尾的掉下来，把整个的难看的景象，你都录到你的脑海里面，所以你会好几年。啊，这个不可思议的第三力量已经印到你的脑海了，那怎么办？啊，老师啊，你不帮我解，我就不回家，我要晚上住在暹罗寺，我怕回去了啊，那个景象又让给我看，我说你躲在暹罗寺还会看得更清楚，哎，那怎么办啊？我赶快，我们水陆法会到了，你去把他安个灵位，我不知道名字，哎，没有关系啊，你就写某某县市某某地方土地公庙啊，往昔历劫在这里自杀自尽的孤魂怨灵，不是幽灵哦，是怨灵啊，你赶快安落人位。他就还了一句话说，老师啊，你怕不怕鬼哦？啊，安在这里鬼都到你们仙佛寺来玩呢，那怎么办？只有王禅老祖龙天护法会安顿他们，所以他就安落人位。啊，自此之后到现在十几年了，就再没有发生那些恐怖的事情。这是第三个力量，不可思议的力量。所以我们每次办法会啊，都超度山河西涧各个地方的孤魂幽灵啊，尤其让我想到了啊，小时候在吉吉大山的旁边去山上砍柴啊，去工作啊，在那个深山啊，在那里砍柴，看到一群像小猴子的在河边跳来跳去，再注意看原来是人，再注意看又不见了，那时候我就开始会紧张，我还小嘛，那只有国中嘛，也不懂得灵魂学，这个事情到了十几年前我们水陆法会，我脑海里面又浮出小时候我看到的山河西涧孤魂怨灵，那我就想一想，还是超度仰仗佛力
仰仗王禅老子的威德力天威啊，恭受连位来超度。从小时候国中到现在啊，已经有六七十年，还是在脑海里面，在眼帘里面一直在发生，而且超度了之后就没有再发生在脑海里的恐怖不安。禅机山维新圣教台南，所以我们天殿博士啊，我们要了解啊，世间看得到的、摸得到的、听得到的，不一定能够解决。只有用第三的力量、宗教的力量，啊，才能解除。所以我们法会的每年都有法会，3月26，啊，99法会。啊，若是你们了解要出警出熬，有那一些孤魂怨灵啊，常常发生烦恼，你们不妨可以为他们设这个牌位来超度啊，这个即是要宗教的力量。啊，今天早上台东佛教会理事长上明下定大和尚啊，来到我们宣佛寺啊，跟我谈起在过年后要在台东花莲要做一个路祭，一个礼拜做几年，铁路局路祭全部都免了。所以发生了那么多次的铁路局的灾难，很可怜的。所以身为出家人啊，修行人就自动自发召集地方士绅出钱出力，还有出家和尚修行者以修行的法仪来超度啊，台湾东部沿线铁路啊，这个发生车祸的孤魂幽灵啊，仰仗佛力接引他们的灵来佛寺道场啊，为他们超度、诵经、供养。这个是修行人不可思议的力量和功德啊。虽然我们天殿博士也是属于学术方面的努力，但是我们不能忽略宗教不可思议的第三者力量啊，他们存在啊，第三者力量啊，以什么方式才能解除呢？那只有以宗教的力量修行才能解除。有如庚子年的武汉肺炎，台湾这么严重，世界那么严重，唯独台湾
王禅老祖慈悲交代我们维新圣教功德基金会啊，诸会长，大家努力恭送鬼谷先师天德经以经宝的功德天来回向啊，供养天恩煞神啊，结果台湾是平安的。在原来今年的水陆法会过后，台湾的疫情飙到1400多例，很恐怖。那么老祖开示，要必须以宗教的修行，所以就恭请九黎蚩尤地主，因为他是天地战神大将军啊，他的天威才能够抑制这些天瘟一直的蔓延，所以由台东道场圆义法师开始深谈，由300-400例很快的时间降到70-80例，不够啊，接着神龙炎帝开示，换他要来做消灾化解，因为这一些瘟神啊，都是神龙帝5000年前七旬星的军魂，在这一生又出现了，所以神龙炎帝啊，就交代要出力，所以我就想了天一道堂，圆道法师主坛，圆德法师副坛，所有诵经法师啊一起帮忙，共同来诵经来护坛啊，结果降价到30几例，这个神的天威不是人的力量可以来阻止的。到了5月底啊，宣仁皇帝祖在台中道堂问我说，你把我摆在哪里呀？我听了心里很抱歉啊，我不知道你这么大的神，我要把你请来哪里啊，所以老祖啊开始写文书和法仪啊，由三宝寺圆松禅师带领所有诵经法师来祈福，来消灾化解啊，结果一直降啊，到今天是零确诊啊，这个是大家努力依法修行、依教奉行的不可思议的第三个力量啊，来做消灾化解、天恩永续、天灾永续，即是王禅老祖的天威啊！祝福各位。各位维新圣教一届、二届天剑维新博士，维新圣教天剑博士的天命啊，以王禅老祖的天威画上等号，
但是我们要治一切法，我们要修一切法，啊，才能完全完全全画上等号。啊，有如今年辛丑年，武汉肺炎在台湾。虽然一直下来了，在最近来都一例两例一例两例，奄奄一息，停不了。我就让我想到老祖开示我们，大家要继续诵经，这个天恩才会完完全全的平息，否则的话还是一粒两粒奄奄一息。所以我希望我们天剑博士，啊，你们有很一大群的维新圣教、维新博士、维新贤士，啊，一起诵经，回去鼓励大家继续诵经。我们基金会的秘书长严道法师、副秘书长严德法师，啊，请两位啊负起这个天命，啊，交代支会长。大家继续诵经，这样的话台湾的疫情才会能够完完全全的平息啊。这是各位的功德天，是台湾平安的原动力啊。这个即是运用第三世界第三力量，就宗教的力量，不可思议的宗教力量，来做天恩永续、天灾永续、消灾化解。所以老祖开示我们，我们要有大公无私的心和念，啊，我们这样的话我们会平安，台湾全部人民都会平安啊。这即是第三宗教力量的功德天啊。这些功德天也是王禅老祖传给我们的啊。刚才中午我休息一下啊，起来了，我发现我最近的身体弄不来，我就跟延禧法师说，哎，我最近那卡不来的，我想想到啊，我都没在吃饭，干在吃饭，按来的话呢，力量就不够。想到四五十年前，啊，台大的一位女护理长，啊，对着众生说：“饭是缸，啊，人若是不吃饭，啊，吃其他的零食。”啊，会没有力。啊，那我就刚才想到了，啊，这句话，那我就开始用手挂，啊，站。
啊，这个少啊，今天是有月，有月。好，那我算是这个卦，啊，这个卦呢，是风天小畜，是。子孙鸟道啊，火的气啊，火动了化子水，回头客气就少了。那哎呀，那我可能讲完不丢呀啊，就是要吃饭，这个只是用意啊。我们天天博士，你对易经要用的滚瓜烂熟啊，若是你们要吃药，一定要先占啊，先占为快，否则的话，凭着人家说，你就跟着说，肚子当药桶，到最后都没有办法来解决。相对的，啊，这个占用意，啊，治天瘟煞神吉凶，天瘟煞神就送天德经，送天德经啊。现在今年我是在五月占卦，五月占卦好呢，这个灰雷火雷四合是寅辰酉丙己，会流血压啊，这鸡呢啊，就子孙鸟啊，子孙鸟很旺，月比劫六爻子孙爻旺啊，这个月令很旺，所以机会用这个火攻的方式啊，集合大家努力诵经，诵天德经，火雷四后起起口口，二虎击石啊，瘟神啊，听到声音法音可以消灾化解，
所以我就以意鼓励大家诵经，努力诵888万部，到现在还缺少几十万部。禅机山维新圣教大梵寺于国所以难怪还有一些少数的疫情没有办法完全来断除，这就是我们是诵经不够嘛，有约要守信，不守信你对天神不守信，那我们以后要讲拍胸脯那时候很困难。什么天剑博士同修要以身作则，行人所不能行，修人所不能修，做人所不能做到，三宝啊，你绝对即是神的化身，但是我们已经很努力了啊，今天得到消息就是零确诊，我们也希望这个零确诊一直下去啊，所以第三个这个宗教的力量修行的力量，我们天剑博士你要懂得怎么用，所以我们才会叫用意，用意利人和利天，都只有当下的宗教，只有维新圣教的强项，其他教我没有啊，你们要搞清楚，要珍惜，要珍惜啊，所以有时候我有很多啊规则啊交代你们做，我不会害你们，我是要去创造福报给各位，分享福报给各位，然后你们将这个福报带回家，分享给你的家人，分享给你的亲友啊，分享给台湾同胞，大家平安，台湾平安，世界才能真和平啊，这是维新圣教天剑博士的天命，不可思议耶啊，这个即是不可思议的宗教修行力量，只要大公无私，以全民的利益为利益的动作修行啊，即是功德无量啊！所以希望各位同修人，大家相互的勉励，大家一起来成就。啊，至于风水学，啊，风水学是本维新圣教的强项。啊，风水的力量在过去啊，因为很多事情我不能漏了太多
啊，只是在表皮传给社会大众。若是大家能够依法修行，依教奉行，那你的平安啊，可贺可喜呀、啊！所以老祖师尊传给我们维新圣教各位法师讲师、天剑博士的同修，传道给各位是传天机密啊，是传上圣心法，所以我们要先了解王禅老祖天威啊！你不了解王禅老祖天威，你拜老祖没法多印心啊！最起码啊，第一个条件，王禅老祖太极天龙教主，若是我们不了解总根源的时候，你要与老祖信心印心是很困难。所以同修，我们讲究的是心法的印心啊，不是在那边偶然学斗，这样很不好，这你们会对德与德有损啊。为什么啊？这一次第一期第二期，尤其第二期天剑博士的审核比较严格，因为我们是要养贤，培养圣贤，培养贤者啊，能够知一切法，用一切法来为众生奉献和服务。而即是维新天剑博士的重要关节点，所以我希望我们天剑博士还要好好的努力，多记多背多练习啊，多讲习，那你们即是王禅老祖的圣身法身和化身，也是混莲禅师的圣身法身和化身，还听到不？啊，希望各位天剑博士，我讲太多了，你们会说师父怎么那么啰嗦？都讲过了，讲过了才是要再讲，没有讲了我就不会讲，啊，不讲就不讲，啊，该讲我会讲。啊，因为我讲出来让你们知道的啊，对各位有帮助，对各位的未来成圣成贤成佛是有帮助的，尤其各位你们的贤士果位，贤士果位是非常尊贵的，天上天下鬼道啊，对各位老祖给我们的贤士果位
大家一定要坚持有始有终，要修好，把人生来世界上难得几回有这个因缘机会呢。所以若是你们认为把师父老祖所给你们的天剑博士唯心闲事没有什么的话，那你们就大错都错了，因为你还没有回到天上界。在几个月前，我云游天上世界，走到哪里受到欢迎，回到人间受到欢迎，啊，就是闲事，八德闲事的果位。所以各位同修，你们都是八德闲事的果位，非常的重要，非常的珍贵，不要等闲事之，把你们的闲事果位无论走到哪里都有天人护法来护着你们。尤其王禅老祖啊，所从蓝天开启蓝天光降地球，来从蓝天去从蓝天的诸天圣神的龙天护法都是各位的护法啊。所以各位同学要注意啊，对自己的行为思想动作啊，不要违反了啊这个真理。所以龙天护法来保护苍生，化解干戈及战争，意愿人心相疼爱，同祈世界永和平啊，就是这一句话和各位唯心闲事的果位是正等正觉啊。祝福各位。本段节目由台湾唯心世界和平促进会护持。